射护宁是怎么样帮助前列腺？帮助前列腺不发炎，但是要配合什么？配合大蒜精杀菌啊，它帮助前列腺不肿大，肿到最后，就橡皮筋松弛了，那就完蛋了。你就要穿成人纸尿裤，10几块美金加皮，一尿完了换一条，我一天尿4次，那个换4条不得了，对吧？啊，那帮助那个前列腺里面都是什么？都是黏膜，所以胡萝卜素很重要。啊，帮助肾过滤蛋白质不要掉太多，还有维他命 E、卵磷脂，这4样东西，就是当你发现你的父亲或你的亲戚或你朋友他的爸爸一晚上起来好几次，马上快点处理这个。啊，控制。我爸以前一个晚上起来4、5次，后来变1次，早上起来1次。后来他以为好了，他就没吃了。后来越严重到一个程度的时候，他在跟我讲的时候，就医生说快点去做手术去。现在我还是让他继续吃，很听话。好，还有没有？就是如果夫妻想要怀孕的话，夫妻想要怀孕哈，是怀得了孕，要准备要怀孕，还是不容易怀孕？不容易。不容易怀孕就要看看情况，看是男的问题，女的问题。如果都不能确定的话，很简单，男的也调整，女的也调整。比如说举个例啊，男的，第一个要让精子多，精子太少怀不了孕。精子原料是什么？聪明，新人一下就知道概念，蛋白质，所以蛋白质是不是要吃多？第二个，精子是不是要有很大的动力？靠什么？维他命 E。精子它要有一个保护衣，因为女性阴道有分泌物会专门杀细菌的，否则为什么女人尿道炎？就是她杀细菌能力不够强啊，对吧？那你精子是不是属于细菌的一种啊？会被杀死，所以它有保护衣蛋白质，所以还是一样蛋白质。它细菌的前面的尖头要很硬，才能穿透卵子。那硬的东西是什么？哎，聪明。所以男人这几样要吃：B1、卵磷脂、钙、蛋白质，微卵，还当然还有综合维生素要吃。蛋白粉记得跟综合维生素要一起吃，这是男性的方面。你说我想不想吃点射护宁呢？增加一点那个催情的效果啦，或者吃个红景天啊，增加你这个让老婆满一点，可以。好，那女性来讲的话，有几种情况了，那情况太多了，我们讲。一个就是比如输卵管连在一起了，所以它没办法传输。为什么连在一起？失去弹性了，所以需要什么？弹性需要什么？E，对，还有输卵管里面都需要黏膜，对吧？胡萝卜素，还有就是不容易早胎就容易流产，为子宫什么？不够软，很硬。待不住就流走了，要让它很软，像很多海绵在那边床软的，需要黏膜胡萝卜素。那还配合什么？蛋白质。所以女性来讲需要一天至少4条蛋白，如果不容易怀孕了，至少我帮助很多中国人，他们都怀孕了，小孩都有。蛋白质一天至少4条，卵磷脂最好一天15到20克。你不记起来，记一下。这你帮助人家真的是不错的，因为现在因为很多毒素吃太多了，那胡萝卜素4到6克，那贝利健的话，就是大宝呢，就是早晚1次 ，OK。我建议鱼油一天也要4克，鱼油。蛋白粉一天4条，早晚叫202，早晚各2条，对吧？我跟你们讲一件事，就是只要器官在，绝对能怀孕。你只要把它修复好一下，把体质调整好，
体质好了，你自然能受孕，什么该有的位置都到正常位置去了，否则很麻烦。当然你最好在怀孕前就把体质调得更好。你要先把就是备料期，怀孕前叫备料期，准备材料。你盖房子是能一面盖一面找材料啊，万一找不到的话，你就这层就没这个材料了。备料期，所以钙要吃，一天4颗钙，铁剂叶酸早晚1颗，啊，这一定写一下。防畸形嘛，这时候就要吃了，是吗？对，都怀孕前，怀孕前，因为你就是你给自己，比如3到6个月时间，你把自己调整好，好怀孕，对吧？一怀就上，多好！4粒，至少4粒。对，啊，材料，这个铁剂叶酸2啊，铁质酸对101，对吧？还有什么？卵磷脂也有了，蛋白粉也有了，钙也有了，贝利健也有了，基本上差不多，就这样子。你看，其实不难哎。你如果去找个医院去给你做什么试管婴儿，哇，那复杂很痛苦的。而且你相不相信，当你子宫可以怀孕的时候，哇，顺便把你脑修一下，肝修一下，什么都去，胃也修一下，黏膜组织嘛都给你修一下，眼睛也修一下。哎，我常讲说，胡萝卜素吃了以后，女孩子的皮肤很光滑，穿睡衣会哗啦滑下来。所以胡萝卜素应该谁买给老婆吃啊？老公买，对吧？你有没有？有没有什么？原来有没有？丹点有没有？湿疹呢？湿疹一般碰到的话，应该怎么调理会比较好？其实湿疹很好调，你知道吗？维他命 B、维他命 C、钙片，还有这个长乳酸菌，就4样，一天4次，每2颗 B、2颗 C，这个1颗钙，这个1颗乳酸菌，2颗 B、2颗 C、1颗钙，就一天至少4颗钙，平常一定缺钙，这是我们的那个组织细胞渗水了，钙离子可以堵住这个东西，还有你的免疫力有差，免疫力差了，所以这个长乳酸菌可以帮助你提升免疫力。老师 B 是一天2颗。B 一天2颗。不是一天2颗，一次2颗。对，一天4次，至少8颗。VC 也是对对。钙片如果你想1次2颗也可以，不是不可以。常规是4次，一天4次。对，就是这4次，早餐、中餐、晚餐、睡前，好不好？钙是1颗2颗都可以一次。看严重性嘛。你说哎呀，多吃会不会造成多水溶性？灰指甲 ，OK， 我之前讲过说，以前我有灰指甲，大量吃 PP， 加个大蒜精也可以，就一天吃10颗、15颗都可以，我以前这边有一次就长了这个，就肿了2年，好不好？后来我吃了没效，那个营养老师说吃几颗，我说2颗，他说1次，我说1天，他说你要吃多一点，很快就掉了，对。老师，我说，说，大蒜精吃多少呢？你可以吃6颗、10颗都可以，你不是吃一辈子，就这段时间嘛，对吧？发炎东西、细菌东西，大蒜精帮助。我是牛皮癣。哇，这个复杂。牛皮癣通常跟什么？跟这免疫力下降有很大关系。牛皮癣是长在哪里啊？长在皮肤嘛。对啊，皮肤怎么做的？蛋白质。第一个蛋白质大量吃，第一个提升免疫力的东西。VC，紫锥花，鱼油、维他命 E， 甚至 OPC， 葡萄籽。对。有些讨厌的疾病，你可能吃的东西不多就可以好；有些普通疾病，你可能吃很多才能好。好吧，
还有没有问题？有问题我们就最后分享一下吧。